真的有那种就是会吸那种的体质吗？你说吸好朋友体质是指怎么样的一个情形呢？就是那一些莫名其妙，就是他比较容易招来那些、吸引吸引。哎，不然老师你想到什么吸呢？因为一般来说的话，所谓的灵异体质哦，其实是真的，就是说有一句话不是说近朱者赤近墨者黑吗？好兄弟跟我们一般人是一样，有些人哈、你知道有些人就是人缘很好，一看大家都想跟他靠近啊，但是有一些人呢，就会让你可能一看，其实我也不认识他，可是你第一直觉我就是不喜欢他。为什么有些人遇到好兄弟遇到的都是可能比较温馨的故事，可是有一些人都是遇到可能捉弄他啦或欺负他的一个情况。那我们来听听伟毅的故事。就是在好几年前，然后那时候我那个时候的女朋友，她家住在台北市的非常热闹，然后房价非常高的信义区。那我第一次去的时候，就发现一进门，然后就看到很大的客厅。那左手边，你就会先看到一个很大的神桌，那上面供了一尊大概从桌子的大概这么高吧的一个用玉做成的那个观音像。观音，观音像。然后前面有就是算是香火鼎盛了，算是他们自己家里面，然后桌上都是贡品。那观音像呢，我马上注意到他身上挂了他六七面金牌吧，而且都这么大一面哦，很大一面。然后我就问我女朋友说可以带回家吗？哎呦，对，超想的，不行啊。哦，不行。我就跟他说这哪来的，他就说因为这是他妈妈主要在拜，他妈每天都会拜，那这一尊观音帮助他们家完成了很多心愿，所以每一次完成一个心愿，那妈妈就去打一面金牌，然后挂上去算还愿。对，他们家还有另外一个房子，所以他妈妈跟他妹妹就搬去了住在另外一个地方。那我女友因为工作关系离市区近比较方便，她就一个人住在这个很大的房子，而且是两层楼的那种。但是从住进去，我住进去开始就开始慢慢感觉到这房子有一些很奇特的地方，譬如说像我刚刚说了。白天因为窗户很多，所以很亮。那晚上它是在顶楼，你其实可以看到台北整个夜景，超级漂亮。所以照理讲是一个很舒服的一个环境。但不知道为什么，每一次我们在一楼在看电视的时候，都会觉得，为什么觉得家里明明只有我们两个人，但是好热闹，好挤哦。而且那个房子会让我害怕，睡前我都是在一楼，我刚刚说的客厅旁边的最大的一个浴室洗。那我女友会习惯去到她二楼房间的浴室洗。每一次我洗澡出来，然后要上楼的同时，就是我会产生那种我不敢回头看，我一定要很快速把所有灯关掉，然后手刀冲上楼，因为我会一直觉得后面有一种死亡的感觉，是真的死亡的感觉在追着跑，然后那个压迫感非常非常的沉重。那我就觉得很奇怪啊，王哥，你后面的花掉下来了。我不知道为什么他第一次掉下来。王狗，你不舒服要讲哦。哦，好好好。然后有一天晚上，那天晚上我跟我女友在客厅，然后我们在看电视，在看电影。我女朋友突然间变得很容易出现一些很奇怪的反应，她就开始默默的哭了，而且越哭越有点歇斯底里，甚至是最后是开始捶墙壁啊、撕拉头发。那时候我们看的是喜剧哦，我就对着整个房间说：“够了，你们。”你们都在弄我女朋友，你们在弄，是不是？我找人来收你，结果就安静了。然后我女友也恢复正常，那天晚上就这么很平安的过了。那一天晚上是你唯一没有弄你女朋友的一个晚上。那天晚上，因为她先被弄。早上起来之后，她已经恢复正常了，但是我们俩都闻到房间突然有一股很奇怪、很浓的腐臭味，那真的就是东西就是。像尸体腐烂的那个味道，然后我就开始找来源在哪里，还蛮容易找的，来源就在我们床头旁边地上的木板地，一条一条的嘛，其中一条底下很明显有那个味道，但我搬不开，所以我想说不处理不行啊，不然今天怎么睡？我就打电话叫我两个兄弟来，想说三个男生一起把它就蛮力的破坏掉，打开之后发现底下也只有地板啊，也没有管线，没有任何地方可以藏老鼠，也没有尸体，但那味道就是还是存在。那我就跟我女友说，那不然我们今天晚上不要睡这个房间，我们移到对门吧。那一晚也奇怪了，那一晚我刚睡下去之后，就一直觉得那天睡得很不安稳。那就在半梦半醒之间，我开始感觉有点点房子有点点怪怪的。首先我先感觉到一楼，我们在二楼嘛，一楼的客厅那边开始有一些骚动，
然后慢慢的这些骚动变成一些物体比较明显的声音，像是报章杂志翻的声音啊，或是东西掉下来的声音啊。然后再来就在客厅的中央开始有脚步声在那里来回的踱步，没多久这个脚步就开始往二楼楼梯靠近，然后就开始上楼。它是转向我们现在睡的这个房间，还不是有腐臭味本来那个房间。下一秒我就感觉到门很大力的被砰打开了，然后一个身影很快速的冲到我旁边，然后我是吓到的直接弹起来，然后看旁边，结果旁边没有任何东西，我没看到任何东西在我旁边，但是门真的被打开了。然后下一秒我女友就弹起来，然后捂着嘴巴冲到厕所就开始狂呕，一直吐一直吐，吐到最后她吐出了一颗大概这么大颗吧，就这样子什么意思？一颗很奇怪椭圆形小小，然后黑黑的，然后腐臭味就从那边来的。然后他 吐出来之后，他整个人脸色苍白，然后一直流汗。然后他就说，其实他今天一睡下去没多久，他就立刻被鬼压，他就动弹不得，然后怎么叫我都没反应，是因为我刚刚弹起来。所以你没有压他，是鬼压他，你没有压他。我那两天超乖的，没有。然后他就说，他感觉到很快就被压之后，他是先感觉到一团黑雾，然后在他身上，然后那时候他动弹不得。但慢慢的，这团黑雾变成一个有点像形体，但是不清楚，有点接近一个女生的形体，然后开始面目有点扭曲的这样看着他，然后甚至跟他说：“我要把东西都讨回来，我要带走你”之类的这种方式，这样传达给他，然后就塞了一颗刚刚那个东西在梦里面塞到他身体里面去，然后直到我刚刚这样弹起来，那动作很大，才把他吓醒，他才有办法挣脱，然后去把他吐出来。那时候他就很害怕。我就说那不然我们不要睡了，反正那时候已经四五点了，我们就等天亮，然后去买一点父皇豆浆。对，顺便买父皇豆浆，然后买点水果回来拜拜。就那天很怪哦，我们东西都买回来了，一切都放好，我的香刚拿起来，然后我就往前一看，我就发现那尊玉的观音，他的脸开始变得有点狰狞的扭曲，但最明显的是绿色的玉嘛，他的胸口这里有一坨很明显很奇怪的黑雾。然后我先打电话给我当时一个能通灵的一个朋友，然后他就看了之后说：“哎，你们先离开那个地方。”然后他说他马上就来。那路上的时候，他就跟我说：“你知道吗？你们那一尊里面住的根本不是什么神啊，那就是一尊很大很大的鬼王啊，而且他后面有超多小弟的，就塞在你们那边，他把你们当据点，他还不停的招兵买马。而且他为什么那么愤怒？是因为他说。”一直以来他妈妈本来都有在拜拜，都有在烧香，但是搬走之后可能只有一个月才会来一次，然后我女友会忘记，所以已经很久没有拜了。所以他要从跟他连结最深的我女友身上把东西拿走，甚至要把他带走。然后后来就那个朋友来花了蛮多次的处理之后才把那尊请走。谢老师是不是很多的那个佛像啊神像啊不要随便摆。其实有时候呢，神像正常来说的话，它有可能很庄严或者保持笑容，我觉得这个都是很合理的。可是当别的灵进去以后，它的表情可能就会变得会变，对，会变。那第二个种比较气色，那有的气色它可能会变黑变绿，如果你发现它有绿色或黑色的气的话，通常是表示有不好的灵进到这个神像里头去了。接下来重点就是，如果你去观察神像有裂开有裂痕的话，那你这个神通常也是不适合摆。因为在民俗上面，神像在完整的时候它是我们请的正式入的神，那么它会进到里头去。可是当它裂开之后就会退神，也就是神像就不会在这里头，所以往往有时候遇到这种情况，你还在继续拜的时候，就会有一些邪灵的东西会跑进去。他已经你发现有裂痕的时候，还没有东西进去的时候，我们通常都请观众朋友剪一个大概拇指大小的红纸啊，你说用红包袋或者是那红纸剪一个拇指大小，贴在佛像的后面、神像的后面，或者是神像的底部，那么基本上。这个等于就像门锁上了一样，那么其他灵就不容易再进去，不容易进去。我要补充一下刚刚老师讲的啊，因为我以前工作就是都在那个庙前面出外景嘛，我曾经真的有看过就是某一间庙，可是呢它的香火算是很鼎盛，但是我们每次去录影之前，我都会先去跟神像打个招呼嘛，但是我发现那尊神像的时候，看我的时候，他在笑没有错，可是他的笑是有一点邪邪，对对对，就是邪邪的那种感觉。然后
我当下非常非常的不舒服。后来我才知道说，原来有些神像住在里面的不是他自己本尊，可能是其他的东西在里面，然后会导致他的那个，就是就像老师讲，他的那个脸型啊，或者是脸色，甚至裂缝都会有影响。我要是那个好朋友好兄弟，我就说你一过来啊，一过来啊，一过来啊，就这样，替你好行规啊，快过来，现身报警。我觉得就是因为。真的好兄弟搞不好就是这样想，那个时候我过去，他真的给了我一点警告。我朋友突然打电话跟我说，他发现他。